新能源电动汽车。车厢内没有发动机的轰鸣声，轮胎的噪声就特别明显，所以新能源电动车对轮胎静音要求比普通燃油车要高很多。一款好的轮胎才能让新能源电动车行驶更安静舒适。舒淇轮胎采用双重静音技术，第一重 Balance Sound 静音花纹技术，降低轮胎和地面摩擦噪音；第二重 K-Muted Technology 静音技术，解决轮胎腔内噪音。实测效果，在每小时100至120公里时速下，空腔共鸣音最大可降低10分贝，实现极致静音。舒淇 Spider EV 轮胎，新一代新能源汽车轮胎，新能源车换胎就选舒淇轮胎。上天猫搜索舒淇轮胎，舒淇专注于新能源汽车轮胎。